您现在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透过人物的专访来带大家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要去关注的议题。让我们在看这些议题的时候，不是只有看热闹，还能够看门道。我们有 Podcast 频道，也有 YouTube 频道，欢迎大家订阅、收听、收看。当然，期待你可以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透过公众的捐款，我们才能够走得更远、更好，让媒体可以真正的独立。透过独立媒体，让我们一起来听见微小的声音。今天在我们的节目当中要来跟大家讨论一个议题。如果你最近这几集都有听灿烂时光会客室的话，你会发现哇，我们一直在谈移工。有时候这个移工的议题就觉得说，为什么谈了数十也没有到数十年，好几年、十几二十年好像都差不多。那有时候看起来有点小小的进步哦。那但是其实在进步的幅度又不是很大。所以我想有些基本的观念或者基本的这些面向的东西，也许我们可以在透过这样子一集的节目当中来跟大家做更清楚的一些陈述哦。那我们知道才刚刚过了鬼月，那当然鬼月很多人都在做普渡，在做这个拜拜。可是在鬼月的时候，事实上有一群的移工团体，他们开了一个记者会哦，他告诉了很多的鬼故事。这鬼故事谈的是什么呢？就是在台湾的移工的这个仲介的过程当中呢，会出现一些让我们觉得非常不可思议，然后这种比厉鬼还要厉的这种所谓的鬼故事在我们的生活周边，但是我们可能不会碰到，可是协助我们的这些移工朋友们常常会遇到这个问题。所以今天在节目当中跟大家邀请到两位来宾哦，一位是这个桃园市看护工会的看护工工会的秘书长黄之华，之华好。那另外一位是这个台湾国际劳工协会的专员许维栋，维栋好。非常谢谢两位今天来我们的节目当中跟我们来讨论。那我想一开始要先请教一下维栋，就是我们知道台湾国际劳工协会 STIWA 是一个长期在关注台湾的这个移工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团体哦。那是不是先请你跟我们简单的说一下，就是移工从他的母国一直到台湾来工作的这个过程当中哦，我们今天的焦点会在仲介这件事情上面，他们跟仲介的关系是什么？要付多少跟仲介有关的费用呢？好，从每个移工来台之前，大概大家就会其实就会有一个所谓他要支付一笔8到20万不等的这个很巨额的仲介，8到20万，对，8到20万不等哈，给依照国籍、依照工作内容不同，那会给母国的仲介公司。那这笔钱到了母国仲介公司，其实有一大部分其实是流入到台湾仲介的口袋，因为其实台湾是引进国，是上游国，所以最早以前我们甚至听过73分，就是台湾的仲介还是抽比较多的，那所以后来这笔钱呢，后来移工后来透过这笔钱之后来到台湾之后，他来到台湾还会可以这台湾可以合法的从移工的身上收取所谓的服务费，那一个契约3年服务费加起来大概是60万哈。那实际上但是比较在所谓的这个服务费，它其实并没有规定所谓它到底要有什么服务内容，所以其实很多的仲介也不见得有真的有服务这件事情。但那基本要有的规费是吗？是六万，还没有真的够说就要再付给台湾60万，那很可怕。但是六万其实也不少了。对啊，那六万完，那这前面讲的这笔费用大概是过去从1992年引进一直到2016年之前，其实它都大概是一个这样子的收费状况。好，那到二零一六年之后开始产生一个新的变化哈。2016年因为通过一个通过一个规定叫做废除3年出柜日，也就是外籍劳工他不再需要每三年到期之后他可以在台湾续约，他不需要再回母国，因为刚刚讲的那一笔国外的中介费是你每回国一次就要重新抽一次，他不断重新的在拨这个批。那所以废除这个3年出柜日之后，那仲介业者就失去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经济母，就是每3年要抽一次，所以他开始转而向在台湾转换工作的这些劳工收取一个叫做就是劳动部明定不可以收的东西，叫做买工费。那这个买工费，他一份工作大概从2万到9万都有，他的市场行情非常的乱。而且买工费是说我要先去工作之前要先给你钱，是，那是。买官还有官可以做，然后我要去上班还要给你钱，是，意思是这样，是因为等于是你所有的仲介工作机会都掌握在仲介手上，这个也许我们晚一点可以再来谈，但是一个整体制度结构导致它变成这个长成这个样子。那
这笔费用基本上你过程中中间是不会给你留痕迹的，你也不会留下有任何的收证。那当然，所以它没有任何的凭据，没有任何的收据这种东西，不会不会，它就是一个私下一个黑暗的交易。是，而且那很多人会觉得说啊，那你就不要付钱就好了。可是对于移工来说，如果他今天选择不付钱，他的代价就是你找不到工作，你找不到工作，你可能就会被遣返，你就会被逃跑，会选择回国。那这一段期间特别严重的原因，是因为从去年十月疫情之后，疫情期间我们国际是控管嘛，所以国境控管到疫情十月解封之后，国境重新引进移工。那这一段期间，中介业者又在为了弥补这一段期间，因为都国美已经进来，对他们的损失，所以开始变本加厉的从买工费开始推陈出新，各种不同的费用，什么我们办件费用啊、面试费用啊、转换费、定金啊、尾款，就是各种的方式去巧立名目。那所以尤其是现在已经不只是泛滥，现在是制造业移工，特别是制造业类的移工，你几乎是没有一份工作不需要买工费的，你几乎不可能去逃过这个东西。对，我就让我很好奇，就是为什么一定要透过中介去买工这件事情？那这个买工为什么会没有凭据这件事情？或者是说，难道政府都不知道这件事情吗？这是让我非常非常好奇。待会去可以再请维栋再跟我们更多的详细的说明。那我想回来请教芝华，就是那刚刚谈到维栋谈的那个程序。刚刚表示属于厂工嘛，对不对？那在家庭看护工也是要付这些钱，也是要经过这些程序嘛。如果以同样就是转换雇主这件事情来做比较的话，我觉得家庭看护移工他遇到的是一个有点相反过来的一个问题，就是说家庭看护移工他在转换雇主，因为毕竟个别雇主他是很缺工，对，就我们家庭看护是非常缺工嘛，所以那特别是我们是一个高龄化的社会，是。那假设说，如果比起要从国外就是招募一个人进来，我可能这个家庭我要等3个月，我才能够用一个人。那我如果从国内承接，我可能就是马上立刻就可以有一个就是看护来我家里面工作。那所以对雇主来说，这是比较快的。可是那同样会遇到的问题就是说，好，那雇主他怎么去跟这个工人接触到？还是没办法直接接触嘛？因为你问每个雇主说，哎，你要怎么找家庭看护工？每个人都会说，因为我们的人际网络不存在这样的一种身份跟角色。是，所以大家就会是用膝盖反射，就是找中介。对，那找中介，中介帮你找人。他如果要从国内找的话，他其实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说中介之间他是壁垒分明的。就是说他们就会认为说这个是我的看护。对。可是其实我们要知道是看护跟雇主一样都是委托中介。对，那所以说其实雇主他会找人，他透过中介找，那看护他要找雇主，其实反过来他也是一样，他也要透过中介找。可是如果你雇主委托中介，或是你雇主想自己办，可是我本来有中介，我另外一家中介，那时候怎么办？对，那难道就是说，那我们就好了，那你就跟着他去吧。对，其实不是这样，因为这样的话，那个看护他原本的中介就会损失，他可以收到的服务费，跟以及可以跟雇主合法收取的办件费用，对。那所以这种状况之下，新的这个原中介看护的原中介，他就会跟看护的新中介或新雇主收取一笔费用，那也被称为买工费，但他反过来是雇主要付，雇主或者新中介要付，那就叫买工人的费用，买工费，对。厂工刚才讲的是买工作费，对对，但是在看护这边发生的其实是买工人费，对。那因为我要早一点有人来照顾我的家人，对，那我就要付出这笔钱来跟你的原中介就请你放人，那我们会觉得他与其说是买工费，不如说是赎身费了。对。可是我们反过来看的事情是，工人他有这么不由自主吗？就是以台湾的状况来说，其实你在转换雇主的时候，因为移工基本上不能自由转换雇主，对，所以你要转换雇主是要得到劳动部的特许，那特许就有一张公文来证明说我确实现在是合法转换的状态。那其实任何的移工，他只要这张所谓的我们叫废聘函或者是转出的许可的这张公文，它其实就可以跟任何的新雇主去缔约，它不需要经过原中介。但取得那个公文是容易的吗？对，这就是问题的所在。理论上依照我们的就业服务法来说，这个文件它是由是工人自己的或是雇主自己的文件嘛，那我自己的东西我跟你要回来，这是天经地义的。如果说
中介他拒绝归还这份文件，其实是违法、嗯，政府是可以开罚的、嗯。所以那个文件是扣在中介的手上，因为通常来说，因为大家委托中介之后都不知道这些文件的存在哦，嗯、你会问所有的移工跟雇主，大家都不知道这张文件的存在，不管是聘雇许可或是转换雇主许可、哦，大家都不知道公文的存在。嗯、为什么？就是因为中介办完之后，他就留在自己公司里，嗯、代替你们保管。嗯，对。可是美其名说保管嘛，那我要的时候，跟那个扣护照、扣身份证不是很像吗？对，它是一样的。哦、然后可是你保管，就是那你为了什么用途保管？那你如果不用，你要还给我。嗯，对，或者是我需要的时候你要还给我。嗯，对。但是现在中介都扣留这些东西不还。嗯、对，那普遍来说，政府也没有宣导。嗯、你看，我说大家都不知道这东西存在，因为就是大家根本。但是这个宣导很困难吗？就是我如果要需要找这些看护工，那我就一个 memo， 一个 guideline， 说哎、欸，有哪些基本的权益，我们就勾勾勾。那这个不就是解决了吗？对，所以我们觉得这问题就政府不想解决，因为包括说像就算移工他去向政府申诉说，哎、欸，我的中介不还我这个转换的许可、嗯嗯，那会发生什么事呢？那我们常常遇到的鬼故事其实是，好，中介就说。我就是不还你，就是叫你的新雇主新中介打给我、嗯，他也不会跟他说，欸、因为我要跟他收钱，他就会说、嗯、我没有不还你啊，你就叫他打给我，嗯、对，那当这个看护他真的请新雇主新中介打给这个原中介的时候，他就会开口说，你要这个文件，那你给我两万，我给我三万、哦嗯，那在疫情期间缺工到飙高最严重的时候，甚至有要他五万、六万、七万的、嗯、都有，嗯、对，那当然可能那新的雇主新中介他可能这时候就想说啊太贵他不要接。嗯对，除非他真的很急嘛，不然他可能就啊，我在找看看有没有别人。那这个看护他就会失去这个工作机会。嗯、那谁得利呢？他原中介、嗯。因为对原中介来说，在这个缺工状态下，那我就再把你卖给其他雇主就好了。嗯、对、嗯，所以反正我有这些商品，我有这些人力，我要卖给谁？你不买就算了嘛，后面还有一堆人要排队。对，嗯、那就等于是他把他的主体性拿走嘛，好像变他一个人，变成他的牲口那种感觉，嗯、好像他赚钱的牲口这样子。那移工他申诉之后，他向我们的政府申诉，那常常遇到的挫折，其实会发生在我们的地方政府的承办人。嗯，他们常常就会回应那个移工说：“哎、欸，那你的中介其实没有不还，他只是说要你的心。”新雇主、新中介来跟你打电话，他就会给他了。嗯，那我们都会觉得说，难道我今天跟你说，哎、欸，我报警说我的身份证被别人拿走，嗯，然后你会说啊，叫你妈妈来帮你要吗？嗯，对，不可能嘛。嗯、那所以移工当他要拿回自己的东西，我们的地方的政府居然跟他说，哎、欸，没有啊，其实是你的新雇主来要，就会给他了哦、喔嗯嗯。但是就为什么我就是不提说不给你是不对的？嗯就是很简单一个逻辑。我们的行政人员不知道这些是不对的事情吗？我们行政人员到底知不知道？我觉得他们，我不知道。但是我们有可以分享是，我们有协助过一些新雇主他去检举，因为有些雇主他想要办直聘，他发生这个挫折跟我们讨论、嗯，那我们协助他去检举。嗯。那发现我们一检举，地方政府就从善如流。哦。赶快叫中介把文件还给工人。嗯。然后再发一个文给我们说。已经还了，所以没有违法。嗯，所以应该是知道的吧？是啊，对，他们想必知道的是哪一条，嗯，的哪一款可以开罚、嗯，但是都不作为，嗯，就默许这样的事情存在。嗯，嗯这个让大家觉得很不可思议哦，就是我们明明需要这些人力来协助我们的家庭或协助我们的工厂，那怎么样去好好的让这些人力合理的使用？我们不要讲说让他很好的工作保护他，不用讲，这是合理的使用，那。这个合理的时候也是对本国人民的一种帮助啊。对，你中间抽了那么多的钱，那这个被剥削的不是这些移工他的这个所谓的行动自由或转换雇主，哎，是我们需要的人，我干嘛要多付这些钱？对啊，嗯。然后我发现就觉得说，其实中介他为了赚钱，他有各种的手法，嗯，那都是可以理解。可是我们当然不同意啊。可是那谁来对我们执行，为我们这些一般的老百姓或是移工来执行这个不同意，嗯、或者说这个那这政府要定义嘛？那政府就定义了这件事情不合法了。嗯、那政府中介还是照做的时候，政府居然也默许这个事情。嗯，那也造成了今天中介很多事情他横行无阻嘛。嗯，对啊。嗯，这个我们在好好的讨论，就是到底这个国家它应该是一个协调者，或者是各种不同的保护，或者说不管是从一个社会照顾也好，或者所谓经济发展也好，它应该要有一个秩序的存在。可是现在看起来好像这个秩序是
哦，这个秩序的某种的维护者他是不存在，然后就让你自己去那边，谁比较强，谁比较懂法律，谁比较敢，谁比较弱，那之间就是一个好像一个杀戮战场，那当然就变成鬼故事。类似的情形也会在一般的场控上面发生吗？刚刚讲到这个制度的东西啊，我其实觉得我想要补充一个东西是，我觉得它有一个很，它我觉得它有一个很重要的是，在92年引进之后，那这个制度不是不存在啊，就是它引进之后，它其实是把所谓的中介私人中介变成私有化，变成一个私人中介去完全处理这个所谓的移工引进的这个业务。那当这件事情连续了30年之后，它就形成一件事情，叫做私人中介垄断了所有的移工就业市场。我觉得当这个东西其实是最最最最根本的一件事情，就是不管从文件那些都是比较后端的事情，我觉得最前端的其实是它垄断了所有的就业市场。我觉得也就是说，当一个私人中当移工的就业机会的这个命脉被中介牢牢的掐住的时候，中介对于移工就永远能够掌控，而且这个掌控它不会只掌控在所谓的违法收费而已，而且会掌控到延后到它之后所有的这整个劳工在这个劳动里面的劳动处境，这个劳动处境包含刚刚子华提到的这些文件，它怎么被对待。我觉得我举一个例子是，我回到最前面讲的那个买工费的例子，从2016年开始，我们就在提，当时买工费刚出来，我们就在提这个东西现在开始严重了，现在越来越多了，政府你要注意。那时候劳动部的回应永远都是我们会管控啊，你有证据我们就开罚，永远这样回应，我们都可以查到新闻稿。那实际上其实他就是没有办法，所以到了从2016年到现在7年后的今天，这一个所谓单纯的买工费，它才逐渐开始，因为没有人管嘛。它逐渐开始从变成半件费，我们刚刚讲半件费、面试费、转换费、定金尾款，收费项目越来越细，然后它的整个收费的体系也越来越绵密的，从介绍人、传话人、车手、人头账户，整个分工也开始越来越细，是一个大的系统哎、欸，它已经开始长成一个是产业，你根本没有办法做的事情，就是我觉得这里面体现了两件事情，就是一个买工产业链。对，它体现两件事情，第一个是劳动部口中被严格禁止的行为，到今天变成违法，变成违法收买工会，变成是移工一个市场的常态的时候，第一个是劳动部的公信力扫地嘛，这是一件事情嘛。那这个也就算了，劳动部的公信力扫地，我们也没有很在乎这件事情。但更重要的事情其实是连带影响的，被影响的其实是移工。我在这个市场里面，中介它可以透过各种合法或不合法的方式去掌控我更肆无忌惮，因为这些所有东西，你劳动部做不了任何事情。好，那对移工来说，今天即便我今天手上我握有雇主中介各种不合理的违法的证据，我今天我要不要申诉他？我要不要去站出来争取我自己的权益？我当下我马上就陷入左右为难，因为我今天要争取这件事情的时候，我无论我最后我是自愿转换，或是我被迫失业，不管是哪一种结果，那我都要考虑到的是。我找新工作，我就要付，我要怎么办？我找新工作，我就要付新的买工费。再来，我就算我今天我真的有钱可以找付钱买这个新的工作，那有没有中介要卖给我？所有工作机会都在中介手上，那我还是得找中介，那就卡到了。我在这个地方，我到底要不要申诉？就是连最基本的这些事情都会卡住的时候，当越来越多移工越来越不敢申诉，越来越不敢讲话，因为我所有工作机会都在掌握住的时候，就会产生各种莫名其妙的鬼故事，那而且它是变本加厉，从买工费这件事情一路单纯到整个劳动条件的下降，我觉得这是这几年来我们看见的一个每况愈下的状况。为什么要具体的鬼故事？就是这样的一个移工的这个状况，你就谈到其实是一个左右为难嘛。我往前也不是，往后退也不是嘛。那我最后所有的资源都掌握在你手里，甚至刚谈到的类似身份证、护照，或是刚刚谈到的这些所谓的证明等等相关的证明都在你的手上。那他们的处境是什么？他们遇到什么样的困难？有具体的一些例子吗？我们的记者会有几个鬼故事是，我觉得有一个特别经典的是他现在就是他。第一份工作我有点忘记细节了哈，但是他就是第一份工作，他那时候买就买7万，那没有办法嘛，他就是还你不买你就得回国，所以他就去买了。买了之后就发现那个工作是就是会叫他做那个工厂以外的事情，就什么打扫啊、油漆啊、抹漆，就好像家庭看护工还要带小孩之类的。对对对，类似这样，就是工厂以外的这些工作，那而且非常出众，那受不了了，所以他最后就只好的那要申诉，那就是也想要换工作。换了工作之后，他也是考虑很久，因为我花7万买这份工作，那我到底要不要
胜出这个工作，两个月的薪水，我花了7万买这份工作，然后这份工作这样，不是很像赌博、欸，我已经这个下注下去了，我要赢回来，我到底要不要再继续的加码？而且我今天如果转换了，我下一份工作我还要再准备多少钱？我不知道、啊、我准备多少钱我能不能买得到？不知道。最后他升主了，升主了之后，最后然后他又下去做，运气超差，遇到另外一个工厂又是一样的，他又带他去别的地方打工，又没有在原连一个原也没有在原工厂工作、那所以他又卡到了。他到底现在要不要再申诉、最后他也申诉了、所以他申诉之后，他又那第二份工作好像付了5万、忘记是多少了。第二份工作付了5万之后，他是搬一个很工厂非常非常重的一个、就是一个很传统的重，就是搬重物的工厂。他慢慢搬到他的后来腰受伤、搬到没有办法了，然后就已经没有办法再搬了，然后最后只好就是再要求要换工作。那对他来讲，他现在还在做医疗中。可是对他来讲，他就是前面我已经忘记是换了2次还是3次，每一次都是这样，2笔3笔3，这样一直在付这个钱。就是我觉得这个东西，他有办法存钱吗？就我想他应该是没有办法存钱，他应该他要花医药费，对，而且他借了不少钱吧？我想哇，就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当工作已经变成一个你必须要花钱去买的一种这样的方式的时候。你不要再说其他劳动条件了、就是像他这样他没有办法忍耐的，我想一定有、但有没有，看我已经花了7万了，然后我原本的中介费还没有还完、那有 像他这样愿意申诉的已经是凤毛麟角了、有没有更多其实是我根本不敢申诉，我就忍啊、会不会担心点油这地合啊，就是有没有去申诉之后得到了一些报复啊，或者是以后就不要在这里混了，还是会有这种状况。我们现在非常非常多的劳工是，我今天转换雇主之后，那通常他就是赌，就是我今天看我能不能找到一个工作，如果找不到的话，我就两条选择嘛，一个就失联嘛，一个就回国嘛。然后就我们自己目前遇到的经验，我们今年失联的就已经不知道跑了，不知道已经失联多少个了、那就是大概至少10个以上。然后这个其实数据上也有，就是我们之前在开那个失联移工的记者会，其实这一整套是相关的、对，这一整个在这个脉络底下导致非常多的移工没办法，一直能跑、那也非常多的是回国的。大概我觉得如果以比例来讲，10个人大概只能有2到3个人找到工作，其他一半会是回国，一半会是失联，这就是为什么会有软国飞事件的一个在制度上面、系统上面的一个原因嘛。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会再回来听一些鬼故事。就是你会发现这是一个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就是我要来工作是要来赚钱，结果是花钱去买工作，然后呢花钱去买的工作，找到工作之后我还没有拿到钱，我可能又花了一大堆的中介费，然后你还要去什么，就是你可能要转换雇主再付钱，但最后可能还被骗到不同地方去工作，还有一身的这个伤，一身的医药费要付，那怎么可能会赚钱？所以，这种工作做不下去，换一个地方也是理所当然。但是问题是又换不到，没有办法换到其他的工作。我们先休息一下，待会再来谈其他的鬼故事。欢迎再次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透过人物的专访带大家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再去关注的一些制度结构、文化等等的一些问题哦。那我们在看这议题的时候能够更深入的去了解这个事件背后的原因。我们有 Podcast 频道，有 YouTube 频道，欢迎大家能够订阅收听收看，也期待你可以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让我们可以走得更远更好，做更深度的报道以及更深刻的讨论，让我们透过这些访问听见微小的声音。今天在节目当中要来跟大家谈的是我们节目非常关心的这些移工的问题，不管他是一个工厂的移工，或者是一个家庭看护工，他都对我们台湾的经济发展，对我们的家庭照顾都非常有很大的贡献。可是在实际的生活当中，他们却遇到了各式各样的鬼故事。今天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有两位来宾，一位是黄之华，之华好。
啊，老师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志华是这个桃园市看护工工会的秘书长，另外一位是许维栋，维栋好。哎、欸，老师好，大家好。维栋是这个 TWA 台湾国际劳工协会的专员，我们在上一段的节目当中谈到这个仲介这个整个的过程哦，事实上包括特别是我花了很多时间在谈，一开始来以及在转换雇主里面发生一些很不可思议的这种鬼故事。可是事实上，如果我们的听众朋友、观众朋友看到我们访问过这个听你说这样的一个团体的时候，其实他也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哎，如果我今天移工生病了，那我可能也要去找仲介帮忙，那他可能还会帮你收费用，包括带你去看医生或者等等，是不是这个世界就是这么的复杂？就是你已经付了一大堆找工作，然后转换工作，然后事实上你在工作的时候，你还跟仲介还会去对你做某种的协助嘛？请说好，对，嗯，我觉得家庭看护移工在跟仲介的关系上是这样子，因为我觉得一般人来说，如果我跟我的雇主关系良好，然后工作条件也很好，我们之间都很顺畅，那我没有特别的需求的时候，很多看护他都会说哦，我就没有看过我的仲介，三年来我就是跟我仲介的联系，第一个就是我每个月付钱给他，对，然后第二个就是我时间到了，政府的体检时间到了，然后他派车，然后我要借你，对，那这我还要再花2000块给他，对，那除非我文件出了什么问题，不然其实三年来我就是这样子遇到他。可是如果这是一个，那很多人就觉得哎，这其实是个比较幸运的状态。那有些，可是很多时候看护移工他会遇到他跟雇主之间他有一些需要沟通的部分，比如说雇主一些许可外的工作，像是说我其实照顾的是阿公阿嬷，但我可能同住的家人有7-8个，那他们都要我帮他们洗碗煮饭洗衣服，这也是一个超不被许可的事情，但是他要直接报给政府嘛，还是他需要先有个人帮他跟雇主沟通，这时候就会有仲介的角色，那或者是说他可能被照，其实家人都很好，但是被照顾人他可能失智，他晚上不是能够睡过夜的状态，那或者是睡眠时间不稳定，他非常的疲惫，他也会需要去协调说有没有人可以跟他分摊，分工，让他可以就是维持每天多少小时的睡眠，就劳动条件需要被调整，就是很多的状态他其实没有办法直接或者说他跟雇主讲他不一定会得到一个良好的回应的时候，这时候就会需要有一个第三方来介入，对，那通常这第三方如果我们都说法不入家门，或者说清官不断家务事，所以我们政府他其实不会，他并没有提供任何资源管道让就是去进场去协助你们双方去沟通跟协调跟调整，这时候就会要仲介来出面来处理，那再加上很重要的部分是说那个移工的语言跟我们的语言是不一样的，所以我们当然真的要谈到一些那你要什么我要什么，到底发生什么事你怎么感受的时候，其实没有办法透过没有翻译在场的状况下面来达到这个沟通，所以仲介常经常扮演他就是一个翻译的角色，对，那还有就是协助沟通，那协助沟通他可能就要从就是法理情情理法嘛，如果你雇主违法叫你不要违法，那如果说是有些就是比如说照顾工作上面的麻烦呢，会请就是大家能不能找资源来协调这些事情等等等等，那或者是说有些状况像是看护他生病了，那生病最看医生都还是另外一件事情，可是如果万一他今天要开刀他请病假，那病假有病假的权益啊，对，就是可是很多时候我们就会发现说这些他其实应该要站在双方的权益上面去平衡协调的这个角色，他会直接的去偏袒劳方这雇主这一方，那这个偏袒他可能比如说我们常遇到我们的看护工他今天要开刀去住院了，然后或者是说他今天突然倒下他挂了急诊，那他一时三刻可能医生告诉他说你可能要住院一星期或一个月，或者是说你罹患癌症后需要化疗，那他还人还在公司里面还在医院躺在病床上的时候，仲介通常出现就是要他签转换雇主哦，对，就是要他说那我们现在就是要雇主要赶快跟你终止契约，要不然我家里面他的家里面的人没有照顾，那我们可以肯认这是一个确实的需求，就是家里面人需要照顾，可是这时候不是应该平衡双方的权益嘛，那比如说看护工至少也有契约保障说他的病假是跟我们台湾人一样有30天住院病假是有半薪的，
那这部分不用提醒雇主要去负责吗？其实没有，我们的中介都不做这件事情。其实我们不太想，不会想到说，如果这个看护工生病的时候怎么办？对，他的请假程序，我想一般人都不知道。哦，原来他也会生病。对，其实是人都会生病嘛。那他的生病怎么办？有法律保障他吗？好，就是因为他不是用劳动基准法，那这个他在台湾也没有家，所以他也没有家人，所以他生病的当然就会衍生出来说他不在他那个。放假有没有放假的权益？那谁来照顾他？等等等等，那这些就变成是我们会觉得说，我每个月付中介费，不就是为了让在出事的事情的时候，你可以来就发挥一点功能吗？对，但是没有。我觉得突然发生这件事情之后，中介都第一件事情是要你跟雇主解约，第二件事情是问你什么时候要上飞机回家。对，等于就是说，这个人他坏了，这个商品坏了。我要把它丢掉的那种感觉，对。那可是我们当然可以，反观说，雇主的权益这部分你怎么去协调嘛？比如说，好，如果我今天，有一种方式是这样，你要先说老公的权益，你有你的权益，但是，我也知道你今天需要人，所以如果你今天要他离职，你必须得到他的同意，对。也不是你可以单方面的逼他离职嘛？那这时候可能我就会有一个杠杆可以去讨论说，好，那比如说，那你雇主是不是能够补贴他一点，让他至少生病的时候可以养病？那我们这边可以，他如果同意离职，我们就可以来聘新的看护，可以去这样去协调。但是我觉得大多数的时候，我看到的是中介他是直接不理会，不理会这个看护权益，而想方设法的，不管是骗他也好，逼他也好。就是要他签离职，那有时候对他施加道德压力说，如果你这样子不占着名额不走，那阿妈跌倒怎么办？阿公没人顾，压力很大。对，这是道德压力嘛？那他根本不会管说，那你今天签了之后，你没有你，请问你医药费怎么付出来？你付不出来怎么办？根本没有要想要理他。对，所以那我的意思不是说，雇主很坏或中介坏，我就觉得说这件事情就是当这一种所谓的。一个人的生存状态，他系于一个商业公司的时候，那自然这些商业公司，它是为了赚钱而存在，它为盈利而存在。它提供你的服务怎么样，不是在它的考量之内，对，而是它如何用最少的成本赚最多的钱，是它的考量。对，我们刚刚谈的很多，其实上都还是在一个商业的中介的这个角色。那除了商业中介角色之外，我们难道没有其他的一些比较非盈利或是公益的这种中介的机构，或是一些所谓的提供就业服务的机构吗？好，就是我觉得这部分可以讲一下，是所谓其实就是我们希望政府有公益服务这一部分。对，就是其实我们其实有这个台湾其实有所谓的公益就业服务站。然后每一个礼拜他会去替工做媒合这件事情。那可是这他的媒合跟我们想象上的媒合其实是差异非常大的，那特别是像他每个礼拜四，像在台湾各地的就业服务站，他就是每个礼拜四他就会由就我们所知道，比如我们以桃园为例，桃园算是台湾非常大的就是大的县市，对，所以他的媒合会是非常多人的。那他怎么做媒合呢？他就是每个礼拜三，他就因为所有的外籍劳工收到那个屁股去转出函，他都必须登记在就业服务站，他都得要登记，所以他的系统上就会有这些人的资料。所以呢，礼拜三他就会用电脑乱数去挑选出一批这个礼拜要来的人。然后电脑乱数，你没办法想象是居然是电脑乱数，我当时问到我也很惊讶，就是这样，媒合居然是电脑乱数挑的。挑完之后，他就会说他就会发通知给他。今天你每个礼拜就是明天你们要来就业服务站哦，然后你们来要来签到哦，如果你没有签到的话，你就等于是你放弃转换的机会，我就会发函要求你回国，就是严重到这样哦，不是说那你放弃这一次就算，没有，你只要一次没有去签到，你就要被送回国，就先不讲这个规定是它本身的不合理，就是好，我们也试过，是我们试过是今天这个劳工好，我今天在那边没合到了，他就直接去就业服务站，然后就问就业服务站的人说，那你今天没合到我了啊？谁那个雇主要你没合一定有雇主吗？对，你雇主是谁？你要跟我让我知道、一切都是神秘的，雇主在哪里？中介是神秘的，雇主也是神秘的。没有，就业服务站回答，就业服务站回答他说，那个我们这里不见得会有雇主来哦，你要自己去找中介，就是又到中介去。对，他说我们这里不没有办法告诉你一定会有雇主啦，
嗯啊、那你要自己去找中介、嗯、那说那为什么我要来签名、嗯、因为我们现在规定就是这样，所以你得要来做媒合、嗯、所以我们才会在记者会里面讲说现在的这个就业服务站的这个就服已经等同是一种管束了，对，它只是一个点名签到的作用而已、嗯嗯、然后最糟糕的是现在全台湾所有的就业服务站没有一个双语人员，嗯、就是刚刚我讲的那个，我们去问他，我们只能，我们如果找、嗯、我们如果找印尼的去问他就，就、嗯、不知道在讲什么、嗯。我们只能找菲律宾人会一点英文的去，然后他就用很简单的英文回答。嗯，就是连双语人员都没有，你怎么能够期待这个公益的就业服务站能够回答劳工的问题，能够回答我想要什么工作，工作什么，根本没办法做任何事情。到台湾工作是一个人生大冒险，一个大赌盘、啊，就是完全没有，就是整个就业服务它完全三十年来从来没有发生过所谓的。实质的媒合，它唯一的媒合作用就是所谓政府丢出来的媒合的数字，那个数字怎么来？那数就是今天我是一个义工，我跟外面在中介谈好了、嗯、啊，我今天刚好登记在这个就业服务站，好，那我们两个谈好之后，我们就会来这里，嗯、哦，我们媒合到了，我们要办手续，然后盖一盖一张，双方就拿走，嗯、这叫做他们的媒合、嗯，但实际上媒合根本不发生在就业服务站里面，嗯，这是一个目前。这个公益服务的状况等于零啦，几乎等于零。嗯，所以公益服务有问题，商业中介有问题，那怎么办？对，就是好像那还有一些是属于非法的中介吧，对不对？例如说、嗯、我今天可能是不是一个中介公司，但是我可能是一个所谓的逃逸的移工、嗯，那我要去找别人来帮我瞧，那这种好像也是非常非常庞大的一个系统。我觉得可以先讲一下所谓。如果想要非法中介，我们可以去分享合法。我们有时候有几种光谱嘛、嗯，合法中介、非法中介、合法工作、非法工作。嗯、对、嗯嗯，那我们看一下什么叫移工的合法工作跟非法工作。嗯、对，因为如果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去澳洲打工，澳洲打工是说你进到那个现场去，你拿到的工作许可，这一年内你可以做任何的工作。嗯嗯、那没有工作是。不合法的，嗯、那差别只是在于你有没有报税，你没有报税又打黑工。就是国家这个政府给你说，哎、欸，你还可以来这里工作，然后你要做什么，你自己有本事你自己去找。对，嗯、啊，你如果想要透过中介找也可以，你不透过中介找的话也可以。嗯、可是移工台湾它不是这样的状态，移工台湾它被限定就是在某一些产业之内、嗯，然后某一些雇主他有些申请要聘雇，我们才可以成为一个合法的雇主。那你移工怎么找到这样合法的雇主？那这些雇主他。就是我必须找到合法的工作，我找到合法的雇主才有合法工作。如果没有合法的雇主，没有合法工作、嗯，我就是打黑工，打黑工我就没有合法的居留证，就是等于所谓的失联移工、嗯。对，所以回到头说，好，怎么找到合法的工作？那我们政府，我们刚才说政府缺席嘛，所以我没办法说，哎、欸，我要一份合法工作，我去找你政府，政府会叫你找中介。嗯，好，那哎、欸，可是奇怪的是，政府是。界定合法非法的人是职缺，他是知道的， 对，但是他并不派人告诉你说职缺在哪里，要不要帮你媒合，不要，他让中介去做，那所以他要找中介才会发生说找合法中介还找非法中介、嗯，对，那合法中介一定找合法的工作吗？嗯、合法中介有没有可能介绍做非法的事情？嗯、然后就是好，合法中介还分合法中介做合法事，合法中介做非法事，嗯，对，然后合法中介用合法的手段给你合法的工作，嗯、或合法中介用非法的手段给你合法的工作，种种，所以移工他也很混淆。而且我们说的中介公司、嗯，可是中介公司他，可是对移工来讲，我找的是一个合法身份，他可能也都不知道。对他也不知道，因为他也不是真正看走进那个公司去找工作，嗯、他其实是要联络一个人，他说他是中介公司的人。对，那其实他在公司里面，他可能只是个翻译老师，或他是中介本身，或是他是行政，其实你什么都不知道、嗯。你只知道的事情是，如果我不透过一个第三人。我找不到合法的工作，嗯，对，因为国家完全缺席，所以我非得要透过一个人找到合法工作。那万一我朋友跟我说，哎，他透过他找到合法工作，那我可能就会觉得好，那我朋友介绍的我就信任他试试看，对，或者是说，可是如果有时候狗急跳墙，就是说应该说。因为我们转换期限只有60天，我真的时间快到了，找不到工作了，我就会很急啊。那谁告诉我谁po哪个讯息，我不管他po在哪里，那我就是赶快联络，对。那如果这时候这个人就是说，好，你要看这个工作，你要先给我面试费用多少钱、嗯？那你要不要给？嗯，对，那当然要给啊，不然呢？对啊，你如果给你连个机会都没有嘛？对，那你真的，因为想重点是说，大家好像会觉得说，哎、欸，移工很爱当失联，很爱当逃跑移工、嗯，没有，其实移工是拼了命的想要找合法工作，嗯、可是这个制度设计的他找不到。嗯，对，
就把他逼着变成是非法，然后他自己是一个合法跟非法，他自己可能搞不清楚状况，因为对他来讲，就是我刚刚谈到是一个人生大冒险，一堆常见人在后面，但你不知道到底是谁在雇佣你。我补充一下，因为我们最近其实，在那个鬼故事的部分啊，就我们最近其实我们在收集那个中介鬼故事，然后让他们来自己说他们这个被鬼故事的经历。就是到时候出来，其实大家可以从他们故事里面，你会很清楚看到为什么他要这样做。比如说对一般人来讲，比如说我一开始在做会讲。啊，你明这个中介这个工作就要收你8000块，你都还没看到这个工作，你要去面试，你就要标签安全，你怎么会把这个钱给他？对我们正常一般人来，我觉得有这个疑问，就是是看起来是诈骗啊。如果是家长的小孩要告诉你，你就说千万不要去做，你会这样想。对啊。可是当他们开始讲他们的故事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哇，就是原来是长这个样子，就是他可能是他比如他其实他比如说像第一个是他有刚刚他有60天的限制，再来是我今天找第一个中介跟我讲说面试这份工作是25000买断，另外一个又跟我讲说要看那个面试前就要先付一个定金，那录取之后是另外一笔，另外一个告诉我说我今天你要先总共是50000块啦，啊你今天如果先面试先付多少啊，如果今天录取了之后又是多少，但是如果你没有录取我会再退你一点，每个不一样啊，每个都，那你也有时间限制，那对你来讲，我觉得对于这些来讲，我每次听完这些故事，我都觉得只有4个字叫做走投无路。就是你不要觉得大家都觉得你就怎么傻，就付这个钱。但是当你今天进入这个游戏之后，你遇到那种走投无路的状况下，我今天转换期我就剩10天了。我剩10天，我找不到工作，我就2个选择，我要么我就要跑，要么我就回国。啊，如果是你剩10天，你要怎么办？我赌啊，我就只能赌一把嘛。我赌我付这个8000块，他们给我一个工作。对啊，如果是诈骗呢？那就骗啊。我不骗，我不付这个8000块，我连被骗的机会都没有。但他没有退路啦，他只要往前走啦，就是走投无路。但是又是被人家推着往前走啊。对啊，我觉得这些综艺故事到时候会一个一个播出来，那我觉得他会。我觉得那里面的无力感很重，但是他是非常非常真实，他们在面临那些状况。其实我就很好奇，我最后想要请教，那政府到底要干嘛？就是好像政府也有一些规则在，然后政府又很摆烂，然后连个这个翻译连个什么都没有。那我们对他有什么期待吗？我觉得其实我们几年来就一直在喊一个东西，叫做就是那个废除私人中介制度之外，后面一个东西叫做政府要。政府对政府要直接评估，我觉得这个东西它其实不是做不到，就是包括是这几年我们其实可以看到韩国其实已经做到了，他们有17个国家，我们才4个国家，17个国家他们有明确的，他们每一个市他们有非常非常多的救扶中心，然后救扶中心他们可以实际上在每个救扶中心得到相对应的协助，那我觉得比较不是说我们没有，就是我们没办法做到，我不觉得比较是不愿意做，比较那。这个政府责任，我觉得它包含的东西很大。我觉得它当然包括是我们刚刚讲职业聘雇，包含我们刚刚讲的就业服务站必须要双语人员，包含所有文件流程的简化，包含所有韩式的这些国语资讯，甚至包括是劳保局、健保局、监理所这些各政府的各级单位，你怎么样让一个移工，我今天来到台湾，我可以不依靠中介，然后可以。独立的完成了这些所有的手续，这个是这一整块都是政府责任的部分。那我觉得这个政府这一块政府责任里面，它必然必须包含废除私人中介制度，因为今天当私人中介制度已经横行30年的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些公立的这些服务根本长不出来，因为所有你就去找中介，对，你就去找中介，你就去找中介。所以今天我觉得很重要，其实是这一块政府责任，它必须包含我们这些政府责任长出来，同时要让私人中介制度要开始落日，让它消失，这个东西才会整体的。我觉得这比较会有机会达到一个所谓就是一个所谓一个跨国聘雇的一种政跨国聘雇制度一个正义的一个状态，他们要有机会做得到，它不是一个单一的。不过说回来，但我们制度是很重要，就是现在的制度很烂，我们当然期待一个更好的制度。可是我觉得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那会不会是一个态度的问题啊？就政府他就是这个态度，这没有把人当人看嘛，就是没有把移工当作人的一些基本的尊重，他甚至这个做法也没有把台湾的人当人看。我的意思是说，你的移工的状况是这样，那其实他来照顾我们的家人，那我们家人每天都会不稳定的状态啊，然后有没有人能够帮忙，或是谁来帮忙，我们感觉都是一个非常朦胧然后莫名其妙的状况，那会不会是一个基本的心态问题呢？除了制度之外，我觉得基本心态确实是说
我觉得我们国家有一点该怎么讲，他就觉得移工社劳动力的政策，劳动力就是人来就好，可是来的不会只是人，不会只是个劳动力，他还是一个人，对，那人他就有各种的需求，那所以我们国家想要管理劳动力，他想要管理，那他可是同时作为一个人，他也有他的非常多的需求，他必须被服务，比如转换雇主，他就是一个他的需求嘛，所以然后这些东西其实现在都是透，我觉得是政府转嫁给仲介，给私人仲介，可是私人仲介他怎么去达到这些，怎么做到这些服务，他就是从移工收钱，但所以他整体的状态会变成是说移工缴钱给私人仲介来让这个国家管理他们，对，所以这是一个非常的矛盾，就是说其实我们国家本来就不觉得我要付出任何成本让这群人在台湾可以好好生活，那我们又把这些人放进职场去，那我觉得台湾不管怎样，劳资关系都是倾斜的，即便是在一个家庭的状态里面，其实劳资关系本来就不是对等的，所以在这个国家它本来就没有想要让你好好的生存的这个处境之下，你发生任何事情你都要自己想办法去解决，对，那我觉得所以 我想要谈的事情是，那国家责任我觉得还是可以，我们可以看私人仲介它到底做什么，去拆成三个部分，简单说是媒合，然后办件，就是合法程序的办件跟后续的生活服务跟管理，我觉得如果把它拆成这三块来看，我们国就有点像是你买房子吼，你要透过仲介买房子，那你透过代书帮你代办过户，然后你再过可能物业管理公司帮你做后续的电梯维护或者大楼管理，那我们台湾是一条龙，一间仲介他掌握的名额，他后续他就得做，不是那他后续他其实不，他不是很想要做后续，没有一根仲介他想要做后续，因为他大家都知道掌握名额就掌握了钱，对，所以仲介后续都是赔钱了，他做再多都是赔钱了，但是我觉得好像很奇怪是，那你国家为什么不把后续做起来，你如果不要跟仲介争利，你要把后续做起来，对啊，可是也没有，所以造成就是你来到台湾引进之后遇到很多状况，你会掉下去，那我可是我们根本上也觉得说，你也从源头这一块本来就不应该变成一种名额成为一种商品拿来剥削劳资双方，也不应该这样，那要做到真实媒合嘛，那这个真实媒合就像阿东刚才讲到的是就业服务站这一块，你就是应该要代替国家做真实媒合，那比如说我今天叫移工来这边签名，我不能叫他来签名，我要告诉他说现在有哪一间公司要找人，他要找作业员，比如说他是个电子工厂或者是个塑胶射出工厂，他必须很明确告诉你说是哪一间公司要找哪一种工人，你看起来你的资历有合适，所以我们找你来媒合，对，要做到这个程度，而不是说我不告诉你有没有工厂有没有职缺你就来签名，那国家就是管理你嘛，而且还不是直接叫你来签名哦，是透过你的仲介叫你来签名，对，那仲介有没有好好跟他讲你来干嘛，来干嘛，其实都不用嘛，就不用讲，因为 你国家本来就不想干嘛，只想要他签名，对，所以等于是说从国家作为源头开始卸责，你就会卸到仲介这个收钱的人，他赚到前面的钱，他投过身就过，他后面干嘛就是何苦呢，对啊，所以这整个一条我觉得就是等于是移工他台湾的生存处境根本上是国家的态度所使然，没有错，对，那所以把一个人当人看有非常，把一个人当人看有非常多的层面，我觉得移工来说是最惨的了，对，包括说你要在合法的范围内工作，然后合法的范围内也有法令不保护你的部分，比如家庭看护工就不适用劳基法，对，那法令保障你的部分，如果我们就说我们如果去申诉，有时候连我们第一线的承办人都不好好的去做，对，就是我们对移工可以随随便便，因为他们没有办法去跟我们一样来到镜头面前用我们流利的中文告诉你发生了什么事情，对，所以基本上的忽视跟不把人当人看就是我们现在最大的移工的问题，我想这个其实我们不要讲什么什么人权，我们讲到最基本的服务就好了，就是我觉得那个就是一个照顾好移工就是照顾好自己的国民，是，对，就是照顾好我们自己的工厂，
那这个东西随机的乱数的去找功能，我觉得是个非常不可思议。它就算是再什么技术的可替代性，它还是有某种的专业，它还是有某种的合适性。没错。那这个其实包括在家庭看护，更是那种亲生之间的关系。那这些人如果可以有好的体力啊、这些家庭看护好的体力、好的生活、好的休息，他才有可能好好的照顾我们家人。没错。就是你没有把他们当人看，事实上某种程度上也没有把我们自己的国民当人看。我觉得这是一件真的是非常非常恐怖的事情。更何况它还是一个国际之间的一件大事。今天非常谢谢两位来接受我们访问，希望下次有机会再跟你请教相关的问题。我们下次再会，拜拜。